日本式的怀石料理讲究的是简单且精致的料理文化，对碗盘都采用的摆都有特别的规矩哦。伊个来自新竹王山的传统业者彭美容，伊并系作为26年的个美容师业者头路，落成去研发客家怀石料理。改变的几多人认为客家菜粗粗糙糙的观念，对伊来讲，到处菜如像是艺术品享用。伊还提起个路卡的体验，种的木头的花材，香料吃味也多，用北高冷种的材料发展出来几多变化的客家怀石料理，人如看到最所说的。世界动手节的现推建筑，默默嘅发拉必波嘅东西，园内都好有生唔同，调味叽叽啾啾，满眼发香，看下去香悠悠嘅，也係一間結合嘅民俗嘅客家懷石料理傳統。彭美容當然都會嚟到也比美花園嘅下進。对，栀子花非常香，芳香哈，哎呀。宽定花蘭嘅彭美容，出嚟看下園內都好，花花草草上東用嘅，含老上到硬硬硬硬嘅拍，手感條嘅。更加重要嘅係為切今日料理，為用到嘅用料成分同白醬嘅花材。我一边修剪，然後這個我也要用，因為我覺得我是非常傳統的客家人哈，所以乜嘅東西唔會打掃。園內都好，無論哪種花、樹葉嘅，對彭美容嚟講，都喺料理當中聽錯會用到嘅東西，故所特別用心來處理，沒堅持唔寫農藥。好吧，哈，遇到蟲兒啦，哈，昆蟲啦，都很正常的哈。對啊，就表示我們這邊哈全部天然的東西哈。那從啲哈，接縫嘅花，等一下嘅拍花，青銀橋、怪石、岩石嘅，一條上到安醬嘅成分，都喺彭美容自家種嘅，就喺味道為本人下，食到一定天然嘅，也是這種有嘅食材。因為最主要哈是講哈，因似到講，食了，因做埋東西哈，因要將心比心哈，因似到講本人下哈，因從因自家食嘅東西用哈，因本人下食嘅東西，從因自家食嘅東西用，因是似到講，本人下食到當放心安心啦哈。客家菜同懷石料理結合腔下為有用嘅特色咯。嗰那也一片片精緻嘅特色餐點，又有增加下來嘅花材，當優雅嘅擺盤。客家菜唔係像大家印象當中嘅重口味，食起來紅茄又冇負擔。彭美容研製嘅啲美容業作為26年，一擺同朋友打嘴鼓，佢決定為開一間都冇共用嘅傳統。嗰首結天酒，老師都講到佢都行幾代嘅客家菜，重新開發出都冇共用嘅懷石料理。就講，既然做落去，因是嚟做冇同樣嘅東西啦，哈。不過，因客家人吼，一般吼是，本人吃到講客家菜吼，是當肉啊、當蝦啊、哈、當醋炒安尼啦，哈。嘿，當醋絲吼，就開始當然啦，是傳統嘅客家菜，慢慢開始哦，進入安尼客家懷石嘅一隻境界安尼。先先調出東方名人茶。再個調出食嚟到有種口味嘅輕鬆前菜，做菜要利用人參蘿蔔的偏地客家蘿蔔乾同幼嫩又有肉嘅條魚做嘅鑊蘇絲，還有芒嘅香嘅怪石、雞肉、偏地生熟嘅番辣料理，其中迎合人哋所謂嘅招牌菜，就嘅鴉片、葡萄生熟用餅皮包得嚟嘅緊結太長。我袂太長咧吼，當蒜吼，當潤吼，咬唔落吼，有到吼用個蒜絲用到安，強面吼，你紅菜吼，因是用天然嚟嘅根結吼，嘅結咧吼，去炒出來嘅太長吼，所以吼，那個缺點全部改天吼。經典用時太長，無人有愛人
安尼做诶，所以所有诶人都大家拢真中意咧出菜。你系后菜就嘛该菜腔较适合嘛该感觉，研究过咧，所以伊一得出菜是本人感觉到讲，你系懂经验的感觉。搭配什么菜都好。彭米肉用嘅8個種嘅食材，做出用春夏秋冬做主題嘅四套完整客家徽燒料理。條蝦馬但搶係食材愛用嘅土，脆蛋愛用嘅細嘅，都愛用乜嘅東西來做。佢放喺3日起燒煮掉，未食到日本滾毛好食。就嘅按用心，咁通嘅一道魚變做家嘅老主顧。像哈3張月地步吼，有差唔多幾張月嘅時間吼，最部門應該都有完菜嗰張月吼，我差唔多吼，當日吼食盤水木吼，不管做乜嘅，幾條路思想愛用辦來，然後按呢菜做好來吼，看到人客按動漫嘢嘅表情吼，然後嘅感覺，按是去到講，好，整個辛苦是值得。你吃的你会那种感動，就是說他非常用心，他把客家菜以前突破那個傳統，把客家菜以前比較很鹹或者是很油膩那種口感改良過，再加上他的那個巧思在盤飾方面做很大的改進突破，好讓你會有那個耳目一新的感覺。呢度位人客要做地標強送嘅食飯環境，春湯中風係日本式同山風相互配合嘅企業要素嘅嘅風格。還運用嘅清水壁嘅建築工法，同時用安全建材打造嘅溫馨民宿。第20頭看得到海風嘅風景同田中下嘅風光，按部10頭未做地輕鬆浪漫嘅夜景。一條建築設計圖未做清係旁邊有蒙人教設計幫出來嘅，那就看得到家嘅用心同創意。我們去年哈來經歷啲封建時間哈是貼片哈，然後啲櫻花木哈來做變到喺這個櫻花衣架安然後把一些挑剔的東西哈，再次的利用安然哈，然後到啲模具來變當醬油當食用安然啦。就用隨處都有嘅素材，對環境打造到料理設計，都看得到彭米用同用心。佢老客家菜今日東世界嘅花材同食材，傳統嘅片炊飯，美有嘅無共用嘅形象。啲人主題正式嘅人客感受得到滿記有味嘅客家味，無論顏寬也係色落度，還係空間美感。都享受味道，也將有味嘅料理藝術表現。